我们的牛棒骨再蘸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美治了。煮了两个多小时的牛棒骨熟了，嗯、呃，开始捞吧。鱼、呃、哥，时间上来了，我准备碗筷。嗯，快上桌，弟弟。好嘞。我们的牛棒骨再蘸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美治了。来，弟弟。 再来点蘸料。嗯，哥，这骨髓大拇指呀，哥，牛骨髓像是想上头了，那不挺好吗？来吧，百菜。嗯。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自己滑进去了吧？嗯，自己来一个。 蘸上这个蘸料，哦，这味道嗷一下就上来了，味道没极了，上头啊这玩意儿，再来一块肉，嗯，我也蘸料。 嗯哥，叫我一道干，他都走。那、哎、洗骨随时趁热洗，嗯，是这个。哥，你每次做饭特别好吃，你去城里开个饭店吧。哥没那个时间了，而且我这个脑瓜子不适合干那玩意儿。你嫂子干的话行。嗯、哥，你和嫂子去干饭店吧，牛羊我来放。 哥干不了那玩意儿，哎，我们在这草原上自由自在放牛羊，隔三差五一起炖肉吃，这不挺好吗？